我平时看到他口若悬河、夸夸其谈、表情丰富的脸，就感觉不适。昨天看到他这惊人的言论，我更是想吐他一口唾沫。你作为一个商人，表达某种情怀啊，吃到了这边的政策红利，饮水思源，想回报一下，这本无可厚非。但是你的言论是不是太过雷人？还什么枪声一响，你捐5000万、1个亿的，说的慷慨激昂的，看你的意思是很希望枪响了。两岸一家亲，血浓于水，本是同根生。你是希望谁倒在枪声之下呢？刚看完照相馆，你这种言论跟二战时期的军国主义的那个岛国的思想又有什么区别呢？张雪峰是有钱，靠着自身不凡的口才、超强的投机才能赚到了钱，他还想赚更多的钱。他深知什么人设能赚钱快，但是现在貌似这嘎达好像不好使了。一个是对自己的同胞喊打喊杀这种行为绝对不妥，另一个就是坦克没有后视镜的这款最近在网上已经被人玩烂了。吴京的无所不能的护照曾经把人忽悠的一愣一愣的，现在也不好使了。前几天上海 UFC 比赛，浑身刺青拿着大刀比划的李凯文，结果被岛国的格斗家中村打成了猪头，没迎来掌声和同情，反倒是网上一片嘲讽。有人说张雪峰看中了司马夹头那3000万粉丝儿，我想大抵是这样的。但是司马夹头如今的局面大家也是知道的，以张雪峰的头脑，他应该也是知道枪声大概是响不起来的，所以他才会大言不惭地说出那么慷慨的话来。做人不要太鸡贼。我对什么董宇辉啊、张雪峰这类人没一点好感，全是大而空洞的情感和表达。再说回来，董张之流，你们还应该像胖东来一样，在食品安全上多做贡献，等等等等。但是他们并没有，他们知道哪碗饭更好吃，哪条道来钱更快、更轻松，耍耍嘴皮子就行。殊不知，你再有钱、再有能力，在时代面前就是一颗尘埃，说不定哪一天就会被吹得无影无踪，被人踩在脚底下。大家好，我是大王，我是小汪。枪一响，马上捐5000万，整体至少捐1个亿。张雪峰的这番言论，这2天在网上是炸了锅，成为93阅兵之后大陆内网最热门的舆论讨论之一。前2天我们做了一期节目，就讨论了这个话题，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先去看一下那一期哈。在张雪峰的这个视频的评论区呢，当时有不少支持他的言论的，但是你会发现，大部分的精英和大 V 这几天对他的言论是抱一个反对的态度。有的大 V 发微博，核心的意思就是这是一种不利于两岸团结的好战言论。但是张雪峰显然是不服气的，他在最近的直播中对他的这个行为和言论做出了一些辩解，甚至和评论区的网友进行互怼。我们来看看他的说法哈。这不应该是每一个中国人有这个能力的话应该有的态度吗？对吧？这不应该是你有咱就说咱有这个能力，我就要表明一下这个态度，这不是每一个有能力的中国人应该有的态度。这个我不觉得是一个舆情，这说的太严重了吧？咱要是没这个能力，咱就别吹那牛逼了，对吧？咱有这个能力，对吧？他妈干就完了，操！啊！去你妈！这他妈的有个人我说鼓吹战争，这他妈叫鼓吹战争吗？这我想骂你一顿，我靠！真的，你唠点实在的，对吧？还是那句话，我们当然希望，对吧？但是你嘚瑟，那你就对吧？人家说我鼓吹战争，骂你一顿，我都不扯那些乱七八糟的。哎，你家孩子不考大学了？你家孩子不考大学了？你家孩子学习好吗？你家孩子期末考试考多少分？不骂了啊！然后我们好好的直播啊。哦，我那哥们儿跟我说啊，最近你发表那个什么言论，然后有很多人，然后他给我发了一个公众号，真的有人在说我这个东西。我他妈的他这个算什么？心中是佛，看谁都是佛；心中是狗屎的，看谁都是狗屎。
废话，我他妈不知道祖国统一最好的方式是和平吗？你以为我就说怎么地的？我也希望。那他妈的，如果有着，而且的话，那是什么场合？我又不是说平时。我看完那个非常牛逼的阅兵仪式，我们热血沸腾，我们感叹祖国的强大，对吧？在干嘛？对吗？告诉那些欺负过我们的人，不要再来欺负我们。告诉那些要破坏祖国统一的人，我们有实力去让你这个想法破灭。热血沸腾，你他妈说，哎，这王八犊子鼓吹战争，真的，这是不是在直播？我他妈的，真是的，我他妈，对吧？事儿上见，好吗？老子一年捐他妈逼500多万资助贫困学生，你干什么了？啊，犊子，你他妈干啥了？还真有，我后来他还给我发了一个链接，还真有这个傻逼，你知道吧？哎，你干什么了？你告诉我，好不好？咱就这样，这帮犊子有一个算一个，好不好？咱每年有事儿说事儿，没事儿我们就扶贫，对吧？每年那么多全国的贫困生，我们就往这些国防类的大学，哈工程我每年捐50万，来你也给哈工程每年捐50万，好不好？我要求不高，对不对？我为什么给哈尔滨工程大学每年捐钱？一，我家乡的学校；二，国防科工委直属高校，我们国防的重点高校，那是培养我们国防科技人才的地方，对吧？来，我也要求不高，对吧？我捐50万，你也捐50万，好不好？逼逼的，他妈的吃几天饱饭，不知道自己姓啥了。好，看了他这段视频，你有什么感觉？我就感觉热搜这个事儿吧，被张雪峰真的是玩明白了。你看张雪峰，他作为教育界的博主吧，也算是全国考研界的这个顶流了。对。然后这些年呢，就利用这种信息差还有贩卖焦虑，可以说是赚得盆满钵满嘛。他基本上是靠着一张嘴就可以打遍天下，3天2头就上热搜。其实你看，好像张雪峰上热搜特别容易吧，但其实一般人还真挺难的。就是你想，不是网上有句调侃嘛，说那个汪峰每次都想上热搜，结果都被别人给抢了。虽然这是一句调侃哈，但其实也说明这个微博热搜啊，其实你要上的话，如果要打广告，估计这个价格还是挺高的。但是张雪峰呢，我估计每一次他还真的就没花钱，就靠他这种口出狂言，就3番5次的登上了微博热搜，这广告费都省了老大一笔了。网上还有人说，这个张雪峰这个视频可能不是摆拍录制的，是他们的员工太不地道了，偷录的。但其实应该不是哈，因为你看他的当时的那番言论那个视频，就是有个镜头可能大家没有注意到哈，有一个非常专业的收音麦克风在张雪峰讲话的时候啊，在那收音，不仅录他的讲话，还录这个底下的这些员工的听众的一些反应的声音，包括鼓掌等等。另外还有一点，张雪峰啊就说，有的人把这个视频发到外网上，说这些人真坏啊，那群众当中有坏人。那个视频被人发到外网去了，那个视频被人发到外网去了。我们本地网信办的领导跟我说你查一查，他妈谁发的？太他妈坏了。那我就觉得这个张雪峰的这个说法，他自己都有点自相矛盾。你想，他觉得言论自由的时代，你录一个视频，你本来就是你授意你的下属发出来了，那发在内网，然后跑到外网，这不是显而易见的事情吗？那大家评论，那不就是他的？我想说的是他这个讲的这个矛盾在哪儿呢？他既然觉得他这番言论没有问题，是好的言论，是爱国言论，那为什么人家发到外网，那不是把你这番言论发扬光大吗？你为什么说这些人坏呢？就是对你说人家坏，不就是有点心虚吗？就是你觉得这个言论可能不适于放在外网，所以你才觉得这些人坏。那为什么这些言论，如果它就是好的，就是对的，为什么在内网可以发，为什么在外网发出去就是坏的呢？我觉得老张啊，你自己可以想想你这个逻辑，就你这句话可能是脱口而出的。
但你这句话背后可能有一些你自己的潜意识，你自己想想你的潜意识到底是啥哈。对，而且你看他前段时间我们还做了一期他的节目嘛，就是当时张雪峰他泪洒直播间，就感觉特别真诚，一点都不像摆拍，就说自己动了太多人的蛋糕，说这一次呢是他最后一次直播了，说完了就在直播间给大家鞠躬，就那一期节目我们还聊了，然后结果我们觉得真的老张挺不容易的，当时说实话也被他感动了。对，但万万没想到哈，就还没到1周，就张雪峰又满含热泪，又来发布预告了，又复播了。但是他这一番操作吧，自然就赚足了这个眼球嘛，又拿捏了热搜，就又微博热搜好几条都是他的，就感觉看张雪峰这3番5次的操作，包括这一次说捐款5000万也是，就觉得他特别懂互联网，也特别懂人心。不过也没错哎，随着 AI 时代的发展，你看张雪峰他做的这个领域，什么考研的辅导，然后还有什么选专业的辅导，非常容易被 AI 取代，所以他必须得在这个 AI 时代洪流当中，总是要找到一些热点，把自己增加一些曝光度。AI 时代就是没有信息差，信息差就是要被全部抹平。而且我看他这次操作哈，还挺有意思的，就是主打一个你看爱国流量吧，跟之前的吴京有点像。你看他这番套路哈，首先第一，他要挑一个最能戳中民族情绪的一个话题，制造一下争议。然后紧接着呢，他再给这个承诺加一个极端的这么一个条件，比方说枪响的那一刻我捐500万，你看枪响这个字就特别的敏感，一下就戳中了大众的神经。然后第3步呢，果然就如他所预料，他一说枪响啊，大众就在他的评论区吵翻了天，有支持的，有反对的，此起彼伏，互相骂起来了。这一骂，你看流量不就来了吗？评论不就来了吗？直接就把流量又揣进兜里了。那段张雪峰他自我辩解的这段视频啊，首先客观来说，我认为他应该是意识到这次说的不太恰当。你可以感觉到他这段视频里面其实是有些气馁的，就一度想回避这个话题，不想再谈这个话题了。就你看他没有以往的那种气势了，就是那种啊，我就要把这个话题掰扯明白、讲透，我就是这么认为的，等等啊。他感觉有点东拉西扯。对，就回避嘛。他首先给自己做了几个辩解，就第一个。那是在那种气氛烘托之下，所以才说了这份豪言壮语。他觉得就不是说我平时没事突然就来这么2句啊，而是在这个气氛的作用下说的。这言外之意是啥哈？就是难道没有气氛烘托啊，你就不做出这个捐款了？是不是这个意思啊？这不是说你捐50万这种小事儿，这是5000万到1个亿啊！我想张雪峰再有钱，这1个亿对他来说也不是个小钱。那这1个亿的捐款要靠气氛烘托的情况下才说出来，就有点让人感觉好像就类似于借着酒劲儿来说话。你说在这种气氛烘托之下说出的话，那算不算是意气用事呢？然后张雪峰啊，在他的视频中，你看也讲，他说网友在他的直播下面评论说他鼓吹战争，他就不服气。他说：“那你有本事，那你做了多大贡献呢？你纳了多少税啊？你有本事，你跟我一起来捐呢？我马上就要捐50万、几十万、上百万啊！然后你也匹配相应的捐款额吗？你看这个逻辑是什么呢？就好像你跟一个人说1+1等于2，他不等于3哈，另外一个人就认为1+1等于3。”然后这个1+1等于3的人就说呢，你别跟我说1+1等于2这个事儿啊，你有本事跟我唠，咱俩谁有钱，咱俩谁捐款多啊，就这么一个逻辑。就你跟他说 A 这件事儿，他不跟你说 A， 他就跟你说 B， 说咱俩比谁有钱。对啊，我能捐50万，你能捐吗？你不能捐50万，那就是是不是我说这个 B 是对的呢？就这个意思啊。那从他这个反应也可以看出啊，你看他已经不去探讨他那个言论本身了，我觉得啊，这可能也是他潜意识意识到这个言论确实不太恰当。就我前面提到，有非常多的网友还有公众号就专门发文来讨论张雪峰的这个说法。虽然有一些人也去支持他的说法，这些支持他的人呢，其实就是张雪峰未来精准的客户群体啊。张雪峰瞄准的那个客户群体就是要听他的话。其实这件事本身也对他来说是一次筛选，就是张雪峰可以筛选那些留在他直播间里的人，这些人都是支持他这些言论和想法的。那这筛选出来的客户，将来张雪峰在这个直播间里，那就是一言九鼎，说啥就是啥。我觉得有一个网友评论说的特别好，就说如果你真这么爱国的话，与其把这笔钱一直放在账上，他不说这笔钱要一直放在账上吗？对你与其放在账上，你可能放不知道多少年，还不如马上就用到爱国的很多途径上，
比如说现在你看社保很明显不够用了，对吧？啊，对你捐给社保那多直接呀！捐给那些生活困难的老人和孩子，那也非常功德无量啊！立竿见影，你就能改变很多人的生活困境，甚至改变一些人的这个人生，这多爱国呀！这是能立刻兑现的。对呀，而且他说公司账上永远有着5000万，那你说你既然永远有这些钱，设一个前提干嘛？而且更离谱的是枪响这个前提，你想这感觉就像说啊，我等地震了我再捐物资啊，而且除了像捐给社保和你说的，他还可以捐给一些贫困的大学生啊，毕竟这些大学生才是他真正的衣食父母嘛，对不对？你想他直播间连线的有很多，其实都是家庭条件不太好的那些学生，就是高考生，然后为了大学报志愿，然后还有大学生考研选专业的。你想，如果是真的家庭条件特别好，或者说是又是在那个什么学阀二代呀，这些什么烟草二代，人家根本不需要你张雪峰的建议，直接父辈就把关系还有什么这个小孩的就业给你安排好了。像我们之前爆出来的什么协和4+4董习英事件，不都是这样吗？那谁才是张雪峰真正的这些目标客户呢？其实往往都是一些广大的中产家庭，以及一些家庭条件不太好的一些贫困家庭的人，往往才是张雪峰真正的这个客户。哎，你这倒是提醒我了。其实张雪峰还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爱国的一个方式的一个奉献方式，那就是给那些农村的考生还有大学生提供一个免费的咨询。因为来自于农村的这些学生啊，他们往往是家里是经济不太富裕的，而且父母的认知也是比较有限的。哎，你给他们都提供免费的服务，然后你可能忙不过来的话呢，那你就搞那么一个抽签池哈，你来一个抽签的方式，毫无疑问能改变相当大比例的这部分人的一个人生。那如果你能去帮助这些人，又不赚他们的钱，那这是善莫大焉呐。说到这儿啊，我想有的朋友他肯定会说，哎，张雪峰他那现在有没有捐款呢？因为你们不是说吗？他说枪响了才捐5000万，你们觉得他不地道，那他是不是现在就没有捐款呢？实际上我查一下，他确实是有一些捐款，有的时候会捐100万，有的时候捐几十万，这个在他自己的微博上他也贴过这些图片。其次呢，就是在张雪峰爆红之前，我想广大所有的这个群众啊，网友们都没有想到，原来高考咨询、考研辅导居然这么的暴利。就像张雪峰他自己都说，他已经给他女儿留足了足够的钱，他女儿这辈子什么都不用干，怎么花都花不完。那你想，这肯定是以亿为单位来衡量的了，就是从这些学生们当中赚到了巨额的这个利润。所以张雪峰这波流量和筛选客户那是做的相当到位。除了支持张雪峰的人群，还有反对张雪峰的人群。在反对张雪峰的人群里面，还有一类人啊，我觉得这类人我也不支持他们的观点。就有这么一位就说啊，建议封杀张雪峰。我向来就特别反对，因为一个人说几句话就要遭到全网封杀，这其实就是一个典型的二极管思维，就是非黑即白，非对即错啊，要么支持，要么反对，就感觉特别不理性。其实一个社会就应该是言论尽量的自由，你愿意说啥就说啥，你可以说你支持这个，支持那个，你愿意捐款你就捐，你说没有任何问题啊。那大家批评你呢也是自由的，我可以自由的批评你，也可以说呀。然后真理嘛，就是不辩不明，在辩论的过程中就可能形成各种各样的群体，这其实是一个好事儿啊。而且长期处于这种观念的这种碰撞和辩论，时间长了，其实不用很久啊，就3-5年的时间，民智就彻底开了。所以没有必要说什么全网就要一致的像某个风向都要这样或者都要那样，都要按这个方式说或者都要按那个方式说。那这样的一个社会就是一个不断进步的文明社会，这样的互联网就是一个有价值的互联网。任何人讲话的自由与否不应该由网友来判定，就是你网友说他不应该讲话，他就应该封杀，我觉得这不对啊。那最后我想说的呢，张雪峰啊，其实他也是一个典型现象，他不是一个个例啊，他跟很多网红其实都类似，就是做大到一定规模，不知不觉就得吃起爱国饭，喊爱国的口号，爱国非常好哈。但是这个爱国的方法我觉得非常重要。我一直认为普通老百姓最直接的爱国行为就是你去直接资助那些真正的困难群体，比如一些老人啊孩子。你要不信任某些机构，你可以直接比如像韩红，他成立了韩红基金会嘛，他可以直接做到1对1的对接，然后这个账务的在网上公开透明，你也可以直接去对接这些困难群体，对吧？就像我前面讲的，你就去帮助他们吧，你创造更多的就业，当然也是一种爱国的方式，这都非常好。但是如果用比较激烈的语言去表达某一种类似于仇恨的言论，现在但凡有点认知的年轻人是基本不会买账的，而且国家的法律也不会允许啊。就像去年大家知道哈，那苏州发生了非常遗憾的一个袭击日本儿童，最后胡友平女士英勇牺牲的这个事件。
就是这样激烈的表达，国家是不会允许的，因为老百姓要的就是安安稳稳过日子，最好呢还能过上好日子。所以综上所述啊，我认为最好的爱国情绪的表达是爱这个国家的人民，这是实实在在的。你就是能做到哈，就帮助那些身边呢有困难的老人孩子们。而且我确实认为，在民间啊，大陆同胞和台湾同胞应该是一种和平相处的方式啊。你说以网红为代表的大陆网民，假如个个都是对台湾同胞抱有一个敌视的态度，那不就是距离越来越远吗？很多人觉得现在台湾很难和平统一，其实原因之一就是这个心理距离是越来越远了，互相越来越敌视。张雪峰自己也说，他希望是和平统一啊。那如果你真的要和平统一，那不就是应该让台湾同胞觉得大陆的民众越来越贴心，越来越和善吗？起码民间应该做到这一点啊，让人觉得这个两岸人民一家亲。所以有网友就评论分析啊，说张雪峰这个事儿办的啊，上面估计啊也不满意。就你看刚刚馆长过来啊，做了一番大力的宣传是吧？说大陆这好那好，那张雪峰这个态度明显是打馆长的脸。大家对这个事件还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咱们一起继续讨论。本期就讲完了，下期再见。下期再见。